我们星期一接下来的几天后的星期一我们就见面。星期二是我们的 closing 了，6月30号。他那一天星期一，他告诉我，他打电话来，我先生不行嘞，今晚我坚持要见他，我再不见他我就没有见他。他讲星期二晚上他来见我，星期二我们都5点都 closing 了，怎么再去见他？然后我就告诉他，没关系，你先生不在没关系，我还是要见你。所以有时一个决定就是破了一个记录。所以那个时候呢，我就坚持在晚上去见他。我真的，我那一天去整身肮肮脏脏臭臭，因为跑了一整天，你知道吗？等一下再跟你们分享。然后我就去到他的家8点，然后因为他的家别墅真的是好大间呢，有泳池，有这个有那个，你在这个地方坐坐谈谈。过了1个小时，又他带你去另外一个环境，不同的感觉，又坐坐谈谈，又1个小时，又待到后园去，然后过后他的先生回来了，那时10点多，然后又去另外一个地方，又开始喝红酒，然后喝红酒就他先生知道我们做这一行的。之前我们都有跟他谈过的，就是说在认识他的那个初期的时候，他知道我做什么。其实他的先生对我印象深刻呢，有一点要跟你们讲的是，他的太太跟我是同名的，叫雪玲。我们是同名字的，所以当他的老婆告诉他，雪玲要来见我们所以他知道我是谁，所以就是这么巧了哈。在那一个晚上就开了酒跟我们谈谈过后，就很容易也怎么说，很容易了，很简单的了。他就问了几个问题，然后我就要求要身份证然后就这样子就把那个单给签进来。我很多时候我是那样的人，把这个生意成交过后，后来才来后悔，每次都是这样子，因为他可以的。我开始的时候，我在客厅跟他太太8点我到的时候，拿出来是拿60万给他看，然后他都说没有问题的。然后等他先生来的时候，我抽出来的是80多万，我已经很开心了，已经有进步了。然后过后呢，觉得很像不大妥，安排的不大好，我就把这个数目加到114万，因为他有3个孩子，2夫妇。跟其中一个女儿联名，另外一个也顺便跟一个儿子联名了，就是说那一个儿子呢跟爸爸联名，那个同样那一个儿子又跟妈妈联名，这样他有2个女儿又这样子联名，所以每一个孩子2个单位，3个孩子就8个单位，所以就是114万这样子得到这一个 figure 的。会在顾客的面前演戏呀，或者是做一些我现在的小动作跟刚才他讲的小动作不一样。我现在的小动作就是那些很让人讨厌的那种小动作，我不会做这些的。我是就是飞就飞，我从来没有在顾客的面前耍花样的，就是这样子。公司要求的东西是这样，我就是这样。假如我不会夸大其词的去给他们一个我做不到的东西，或者是公司做不到的东西。所以我觉得顾客他们对我有信任，我有今天的业绩，我相信一直以来都是他们对我的信任，这个是我个人的感觉，很强的感觉啦。因为他们知道很放心，把东西交给我很放心，就是这样。所以就是因为这个放心，他才有勇气再把我介绍给其他的人。所以我的客户全部都是靠转介绍回来的。不好意思，请问一下，你的意思是说，所以如果要求一个朋友帮我们做转介绍的时候是必须这个朋友先帮我们跟这个介绍人做一点说明 promote 我们吗？是这样子？是，一定要的，会比较好啦。所以刚才我说了嘛，假如他不帮你说什么的话，你经营的那个路程会比较难，时间会比较久麻烦 A 帮我介绍嘛，那 A 就告诉 B 说这个 Carrie 还不错有一个想法就是跟你分享，类似这样子。那 B 跟我面谈的时候，他就说那 A 跟你加入了吗？会不会有这样的反对？会的。那这时候应该要怎么样来化解会比较 ？OK， 有咯，我问过上司这个话咯。虽然我是告诉你们，我真的是在顾客的面前是很忠直的，但是在这一个的情况之下，有时就是要去跟他们谈了，就告诉他怎么样，我这里，你在 ，Hello testing。假如你在我这里没有开户口的话
你看人家那里会开。你不要从你的嘴巴讲出去，他明白的。你不要说，你不要去教他，这样子你要承认哦，你已经是我的客户，变成你教他说谎话。何丽，我想请教一下，就是说你在转介绍这一块是你很强调在延伸客户的一个很重要的一个关键嘛？那通常是在什么样的时机点，或者是你会跟这样的客户在怎么样去要求说请他转介？通常你会说了哪一些话？这样子。这样子啊，假如成为了我的客户过后了，我会比较认真的要求。那一些还不成为我的客户，我还是觉得欠了一点点的东西，所以我还是会尽量的追到他是我的客户过后啊，才叫他转介绍。那个林先生他的特点就是因为他这个人是超狡猾的那个，不是狡猾，他就是比较难搞的那个。我们已经知道他的个性是属于难搞的，是真的是很难要做成他的生意的。所以呢，就要求他做转介绍，然后他也很乐意，他也要看我成功了。然后我真的以前真的是开始第1年、第2年呢，我1个礼拜可以见到好多趟的，可以见到3次喝茶这样子，所以这种感情是建立回来的。那么其他的现在就比较忙了嘛，客户比较多，真的是很少找他喝茶了。那其他的客户呢，要求转介绍，我呢最重要的，我还是觉得你要成为我的客户，我对你要求转介绍，我比较有信心但是那一些很像还没有成为那一个你的客户的呢，通常假如他介绍的话，你要放的心机是比较多了。这是我坦白讲的，这一个啦，对我来说，对别人我不知道，但是对我来说，因为就是少了一样东西。这对于成交的客户，你通常会怎么样请他们要求他们转介？有一些客户甚至他会自动跟你讲的我甚至遇到一些客户很热心、很热忱，要看你成功，所以到最后，同样一句话，关系。人与人之间的那一个关系是很奥妙的。你真的是我每一次我去见新客户的时候，我都会告诉他，我的旧客户谁都是我非常非常好的朋友。我先卖这样子的观念给我的新客户，我要让他知道你会是我的很好的朋友。然后我每一次会在我的新客户的面前去提醒我的旧客户，我们之间有多好，我们之间有怎么样的往来，我们之间到底发生什么事。然后就给他感觉到，原来你真的是跟客户建立那一种关系，所以他就会，因为他知道你跟客户很好嘛，他就觉得你这个人应该是很不错，他就会把他自己的那个跟你之间的隔膜或者那个保卫的那一个墙也可能也松了一点。然后他最主要就是我们要求可以跟他成为比较好的关系。那么以后要做什么事情，要求转介绍要求在添购这些也自然而然就会更容易着手了嘛。所以其实我们做一样东西，并不是为了现在，不是为了目前因为这个行业应该是长久的，所以我们做什么东西应该是要有远见一点为将来铺路。他会给你很多方便的，甚至你去收保费的时候 ，renewal 的时候他会给你方便吗？为什么只是想到要在做新生意还是什么很多东西的，甚至有很多客户都瞒着丈夫在我这一边开户口，你看多么感动就很像最近我还没有来之前，这一个客户已经在我这一边120万，另外一个客户。在我这里已经增加到120万。那一天，我去找他吃饭，我就告诉他，帮忙了，我最近真的做的不是很理想，我就告诉他我很惨，我很惨。然后他就会透露因为我们的东西要起价了嘛，他早在今年4月跟我买了43万。然后那一天我去找他吃饭说，真的不做什么呢？最近一直做的很不好。你说当这是朋友这样子跟他讲出你的心声话。我觉得这个就是关系然后你不要求他跟你买的，他自己讲，这样你的东西起价了没有？就来了咯。我记得蔡总在 Norman Bang 的书里面写，他有
有写我一点点啊，有关系到我的东西。他就是说我是那一个杀人不带刀的那个，所以我是觉得你去跟顾客谈一些东西，一方面是真心啦，然后自然很自然的，人家就会帮助你。这样真的不用带刀了吗？就是讲心嘛。